所以那个可是目前哦，现在在网络上，网络安全上面，然后民进党也受到一些攻击，在朱立安上面，然后甚至脸书上面还有很多攻击你的 fan page。这个两件事情了啊。第一个是台湾的，台湾是一个民主自由的社会了，那我们也保障言论自由哈。那么在言论自由的前提之下啊，我们也尽量的让不同的意见者有表达的机会，也但是在网络上的言论也必须有一定程度的自我克制哈。那另外也就是说，我们的这个产业啊，也需要进行下一个阶段的这个转型啊。那资安的问题啊，我们也有一个计划来把台湾的资安产业啊能够进一步的强化啊。那这个是放在我们整体的国防产业里面哈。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，我们也希望就是说整个台湾在下一个世代啊的这个网络的使用啊，能够让我们这个宽频可以更加的改进，让这个速度可以更快哈，让它变成一个很好的公共的平台，变成在不论是产业发展上，还是在我们民主社会的公共参与上面，都会有很重要的意义。你昨天有看三立陈建仁专访吗？我看了一下，有看一下。他感觉怎么样？很好啊，很好。它里面有提到很多，就是包括同性恋的问题、爱情的疑难。我们尊重他的意见。那这个副院长的立场跟民进党传统的立场也没有很大的差别。主席，他是首度，昨天首度面对媒体，像您这样子一起联访，那外界形容说对他的表现很惊艳，因为觉得说学者应该没有办法能够这样应付媒体，但是他外界形容说他用字很精简，跟您的风格不大一样，有这样觉得吗？不，两个人太像也不太好了。不过我们的陈副院长本来口才就很好啊，而且他的很多的思考跟很多的想法啊，其实是很温暖的，对台湾的社会来讲是一种正面的特质。还被约谁签订？就是在 APEC 之后会宣布，那跟马习的压力有关？这件事情啊，我们再去了解一下了，因为我现在才听到这一则消息，等我听到再回答你。主席，国民党团他们希望能够放宽陆配的身份证的那个取得年限，跟希望陆生可以纳入健保，那你怎么看？以及您觉得这个是选举操作吗？这件事情是新的吗？对啊，主席，我们这个就继续再讨论吧。哎，这个不是一件新的事情。不好意思。